我爸应该是全网第一个用洗衣机洗辣椒的人，解锁了洗辣椒小妙招。一起看看这么多辣椒能搅出几斤辣椒面。今天老爸说要把我家这些晒了几个月的辣椒给它搅成辣椒面。辣椒都晒白了，得赶紧给它搅了，要不越晒越白。白的就都不要了啊，得挑好的。看看这边得有7、8串子，这边还有几串。我爸现在是有志青年，你已经告别辣椒了。告别，辣的一口不动。那你的生活将失去很多乐趣。我现在吃辣椒没有乐趣，都是痛苦。把这些辣椒都拿屋里边开刷吧。搭上的这么些辣椒，能不能搅出1斤辣椒面啊？差不多。现在老爸要开始刷辣椒了，把这个辣椒放大铁锅里给它刷。其实不早埋的，就有点糊灰。现在老爸在这边刷，然后妹妹在那边直接就擦干了。擦干了，今天就能搅了。要么这2天外头也没太阳，它啥时候也不能干。那你这个擦辣椒这工程量也挺大呀。我这比洗辣椒工程量还大。那擦85加擦，拿吹风机吹。可使什么吹风机呀？你这个扔那个洗衣机甩干桶里一甩，那水珠不都出去了吗？能行吗？你就保证行的玩意儿，那衣裳都能甩净的水珠，这顶就挂层水珠，里边不湿，就外边水珠一甩就没了呗。放洗衣机里能不能直接甩碎乎了？甩什么碎乎甩碎乎？辣椒都刷完了啊，现在准备端洗衣机那儿去甩去了。给它洗洗。真放洗衣机里甩吧？那你爷说行，听你爷的。咱家这洗衣机甩干桶小，太细了。这是老式洗衣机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海尔出过一个洗衣机，就是专门给农民洗地瓜的。我专门给农民甩辣椒呢。朋友们，期待一下，看看甩出来是什么样啊！爷，不能甩的，可洗衣机里都是辣椒籽儿吧？给它涮出去，烧的。看看甩怎么样了？挺好啊。那也没有水了，没水了。这挡一晚上你还放上了？完你不放它提上面？看，干了，跟原先那样。上面一点水没有啊？跟在那顶新摘下来差不多少，炒乎点不多。那不用吹了。爹，你头子。爷，还是你有脑瓜啊它！甩衣裳都能甩干净，这顶这点水它还能扛甩。里边没有水，它里边进不去水，直接就能搅。爷，你这方法确实不错呀。姜还是老的了。爸，你也是咱们全网上第一个使洗衣机甩辣椒的。这把你有辣椒多的，洗完了你还想当天就搅出来，你这玩意儿就用这方法啊，真好使。方法确实不错呀。其实这玩意儿嘛，它也是个懒人的干法。还得成懒的人。你这光擦能擦过来吗？一个一个捋。我家变成了全网第一个用洗衣机甩辣椒的。以前只在网上看过洗衣机洗地瓜、土豆，这玩意儿全网第一了吧？全网第一了。你干你就干个第一的，要像人那大水压桶更好使。最后一波，今天我家这10多年的老洗衣机可算是立大功了啊！这省多少功啊？你俩擦没有2小时你也擦不出来。对，至少节省咱们2个小时时间。辣椒甩完了，我爷匆匆的甩干桶，辣椒籽儿都冲出来了。现在开始搅辣椒面了，老爸和妹妹同时开工了。今天奶奶也来帮忙了，奶奶给人揪辣椒呢。今天搅辣椒就在外边搅，搁屋里搅完，那屋里头挺辣。搅完了就是空气中都是辣椒味儿，呛的直打喷嚏。我们小园自己种的辣椒，自己晒的，完了现在又自己搅的。看咱这辣椒面搅出来多好，这是纯辣椒面啊！哎，不纯的辣椒面，是不是里头有柿子皮儿啊？柿子皮儿糊了味。今天多亏了我奶在这揪辣椒了，这家快不少啊！你别搁那玩手机。多亏你爷了，爷都已经给你出了一个节省2小时的方法了，还能给你干活啊？知道了是吧？要没有你爷的方法，你现在还搁那擦辣椒呢。对，我们搁这搅辣椒老呛挺了，这小狗也不想呛的，就搁这睡觉。这颜色真正哈。对呀，看这辣椒面色多，这辣椒面多红，你买呢就不这么红。像这种晒得发白发黄的都不能要了，里边一掰开都是长毛的。我给这辣椒籽儿都收集起来，这个留着春天种辣椒用了。爸，这些辣椒籽儿够了吗？
洗不了，那些都洗不了。最终是搅了2大盘子辣椒面，然后这些全部是扔掉的辣椒，把这也就是搅一半扔一半呗。那可3斤多，3斤多。现在是带皮是3斤2两，然后再称一下这皮重，3斤2， 2斤半，总共出2斤半辣椒面。干了还得切。 2斤半还得去半斤吧，那剩2斤辣椒面。哎呀，那剩的挺多呀，今年。搅好的辣椒面再放这晒2天，最终还能剩2斤。开饭了啊，给大家看看今天的晚饭。今天的晚饭非常丰盛啊，冻豆腐炖白菜，大鹅爪子炖粉条。今天你们仨不过节了？哈哈，妇女节菜系是吧？对，过节啥的给你们整2盘。我最爱吃这个大鹅爪子了，我爱吃就是带脯的脚，我就感觉鸡爪子就没有大鹅和鸭爪子好吃。你有鸡爪有爪心啊？鸭子和鹅子的掌中宝有浆子不吃，人家做鸭货都削掉。来一口吸满汤汁的冻豆腐啊，这菜挺水灵啊。就这菜你上他家串门你都吃不着。那你上人家做客去，人也不能给你做这老冻豆腐呀。对呀，好吃好吃，但是上不了席面。都几十年在这儿，咱也去街上头看冻豆腐、熬大白菜，人多好。